为什么你家的冰箱果蔬和鲜肉刚放进去2天就会变色变味儿？开门时异味窜出，杂乱无从下手的摆放，干瘪坏掉的果蔬等着你去清理，保鲜效果差，影响食物的口感是小事，时间一长，细菌滋生，对身体健康的影响才是最可怕的。除菌救味技术一直是很多冰箱品牌重点攻克的对象，个人比较看好荣升的 IDP 主动除菌。新上市的荣升516双净十字冰箱就搭载这个技术。相比于主流的被动除菌，它可以主动释放负离子，把冷藏区和冷冻区的病毒、细菌杀一个片甲不留，分解异味，净化食材。冰箱直接升级成了无菌仓，再结合它的双系统双循环，冷藏冷冻2套制冷系统独立工作，互不连通，把食材串味、受潮、氧化变质的苗头都给掐灭。冰箱要能装，不能只看容量，还得看它的分区存储设计是否合理。而它呢，516升容量足够大，内部做了10字多功能精细分储设计，宽幅果蔬抽屉，不同大小、水分流失快的果蔬放这儿，干湿分储抽屉，干湿度可调，3档变温空间，快速切换母婴、养鲜、原鲜模式，有温湿度存储要求的食材都能在这儿找到家。去超市再也不用犹豫了，喜欢水果、海鲜、肉类，想囤多少直接囤。除了分区设计，内饰外观也很能打。内部也是全宽玻璃风道面板，冷藏冷冻各有蓝光氛围独立照明灯，朗悦白高颜值面板，卫生好打理。外出时还可以通过 App 进行实时的调温和食材管理。这台冰箱界的6边形战士一定要纳入必买清单。心动不如行动，4月12日到4月25日，上抖音商城搜索荣升516双净十字冰箱，参与限时活动，直播间尝鲜下单抢惊喜福利。